夏天到了，消暑首选嘉义。这次我要让他们品尝从未吃过的海鲜丰盛早餐。夏天的嘉义，我要带大家去住一个获奖无数而且拥有无敌景观的最美饭店。夏天的嘉义，我想带大家好好体验一下让森林疗愈之行，好好的消暑一下喽！嘉义我来喽！ All we gotta do is believe. We can change the world. Only takes a world. We can change the world. Oh, I'm blind on women, girl. That I can only see what's in front of me, and it's you. 来，观光鱼市哎，对，好久没来哦。这个地方的海鲜呢，在地人跟观光客都是首选。西半部来讲，这边也算是渔获非常大的一个产地，对，有各式各样，你们看，尤其是贝类，这边的贝类是很出产的。哎呦喂啊！我喜欢，我超喜欢吃的。不要忘记哦，嘉义的地理环境，它外海其实是澎湖，所以很多澎湖的鱼特产，其实这边也都是捕捞得到的。我自己也说实话，也蛮常从台中开车下来采买的，而且感觉里面有生食、熟食，东西都好吃，好不好？先带你们逛一下，逛。哦，这个好新鲜哦！各式各样的什么都有了，花枝、章鱼、中更、套 Q 哦，还有比较特别的蟹夯。贝类的吗？竹蛤，对，它比较特别的是东半部就找不到，只有在西半部沙地，从苗栗大概到台南这边之后就没有了。这对于南山来说是还不错的补助。对，它里面的营养成分其实蛮高的，而且鲜美程度也不错。板娘可以稍微问一下吗？通常你们都会怎么料理？一般都会炒沙茶酱煮成汤，餐厅一般都是这样料理，放点那个豆瓣酱。它的鲜度非常够了，烫一下就很迷人，真的。对对，还不错。可以。我想要买。你想买蛤蜊是不是？好，它这间的蛤蜊都好巨哦。我会建议两位难得来，可以试一下它这边的恰水，因为我刚刚看到很特别，而且很少我看到这么大颗的啦。阿姨，想让一家恰水弄些大家。那是这家呢？啊，是这家，弄破的。好啊。是产地的，试试看，你们可以混它啦。可以。煮饭我们绝对不要手软，对哦，要放多少就尽量的放出来啊！我这集啊，就省了，好不好？然后就这样子结账。来到这里呢，两位其实对我来讲都算是时尚的达人，所以我想要送你们嘉义布袋这边最时尚的包。这里有时尚的包？是的，就在你的左手边，蚵仔包。嘉义的时尚也是嘉义的王道。是哦。对，就是长这样子，很饱满，多时尚。你看看，哇，它那个料，不能再 fashion 下去了。这个料都炸出来了，这是手工包，对不对？对，人家是全牛皮，我们是全面皮下去包。对，哇，这个太时尚。根据传统啦，我们要特定这个包呢，我们都需要了解两位的那个一些手法啦、手掌啦，对，阿姨让他们试一下看看。我们气包姐。对啊，我们自己包。对啊，当然让你包啊，这是你专属的时尚包包啊，所以当然要自己来，好像很难的感觉。我每次贴那个料都会跑出来。没关系，爱美先，你先。爱美来。爱美来。好。开包开包。放上去，手掌压下去，好，放一勺的那个韭菜。我超爱吃韭菜的。哦，它内容物很多哎。他们有韭菜、粉丝，而且还有虾米完全让我用。哎，这个韭菜控超爱。耶！那你偶尔包多一点。我之前包水饺的经验是都蛮多。然后我们放鹅啊，这么多，一起呢？好满了，哎，太夸张了吧？ 8颗哦，费粮。有。
我真的很担心那面包不进去。可以啦还要打一个配角，打在那个蚵仔的中间。中间，对，就是这样。对的，左手把它撑起来，好，就可以开始包了。今天怎么包？怎么包？很难呢。来，好紧张哦！这里手来，这样给它折。上拉直。对，稍微拉一下。好，我可以接受。好了，可以接。我懂你那个感觉，你很怕料跑出来，对不对？因为蛋会滑呀。对，拉高一点，拉高。对，就这样。这个技法真的是技啊，一包归你啊！我包20几张哦。哇，功夫就是这样慢慢练出来的。哇，好漂亮哦！看起来。哇，哎，你包的很好哎。那很好啊，那你要不要测一个？我这个几分？90分了，90了啦。好开心哦！艾美，你很厉害。那我今天都待在这。可以，现在大家这边下料，我们的韭好，来，我教你爱吃韭菜。鹅啊来，鹅啊来。哎呦慢慢的一起哈，来哦，来，安能。大几两张。哎呦，就这样呢，碎。来。这边就是小一点，越来越熟练了哎。哦，快要跑出来了！可以的。你看会变我发疯，我帮你拉着这个，哎，不太容易耶。再来。对啦，完成了耶！耶！你这有天分的，来，还行。季啊，这个几分？你有差不多70分。你是不是以长相来评断？我也觉得他是以长相来评断。应该是戴这个眼镜的关系。不是，因为你在捏的时候没有捏好。对。对。好，不容易耶。等它炸好，好不好？好，炸也是个先要有技巧的。哇，好了！当，你看看，我想赶快吃的啦！不要等了。啊，先吃原味。哦，今天里面鹅好多。还有蛋，你看都有原味，因为鹅啊本身就有咸，然后它再拌着韭菜，然后它韭菜里面又有虾米，所以你整个吃其实它的海味是非常的迷人，有没有？来，可以加它的辣椒。好，我要直接举一下。哇！艾美，你要吗？艾美。我原味 OK。它原味，其实原味就很好吃了，我只是想吃看看这个。我讲海鲜版的韭菜，对，所以它完全让我克服对鹅啊的害怕。它不会让你觉得有任何的异味，而且每个都是又脆又甜。而且我加这个，它这个辣椒酱啊，甜甜辣辣的，刚好跟海鲜成为一个对比。它的辣椒酱香气呢，刚刚好，可以衬托我们的海味，可是不会去抢鹅啊整个的鲜美。如果来布袋哈，少吃了这个哈，就可惜了啦，对啊，幸福啊！对，你看都是料，好不好？Live it up, man, it ain't no crime. I'm trying to party like it's 1999 and do all of them things they say that we can't do. And we 这也是嘉义吗？有点没办法连结。对，就现在只剩我们俩，这个预算比较高。可以做好一点。两个人预算全部推在我们这里。我自己就是住饭店，我是非常喜欢这种很大，就是格局然后高挑的这种大厅。我觉得很重要，气派。而且来嘉义玩，其实这样的饭店很不常见。对，从外观就是被它那个建筑给吸引啊，然后它这边又是弄那种日式清水模建筑，所以艺术感其实层次堆叠起来。而且刚刚我们进来看，它还是友善宠物，不止友善宠物，你现在看啊，大门对面那边独栋，那是亲子游乐室。啊，对，哦，不是游乐室，游乐对，游乐园的亲子独栋游乐园，而且是这种饭店很少见。嘉义可能就这一间啊，这间最有名。超过溜滑梯，然后彩色很缤纷，超好玩。带人类小朋友或是带狗狗小朋友、毛毛小朋友这边都可以。大朋友就可以来这边喝咖啡，去开个房间。对啊，看个房间。我喜欢，然后再看个画，这个画很特别哦。这画我不知道哎。你看它又黑黑的，没什么东西，对不对？它其实魔法就在于你这个手机哦，你要打开这个闪光，它就会在这个开闪光的同时，这个画风就突然展现出来，就跟 magic 一样。我们来拍拍看。先来试看看啊，这个很好玩。对啊，就黑黑的，目前是黑的。1、2、3，好嘞。哦，这是什么？
哦，他们的字，你看一下，还有咖啡厅。哦，对啊，是咖啡厅。哎，连这个门都很宽呢。很重哎。对啊。这个一定要请Julie好好帮我们介绍一下。好大！这是一个观景窗。因为我们的家庭房是我们全部卖的最好的房子，那为什么会做这个就是透视的？因为小朋友在里面泡澡的时候在玩水啊，家人这边可以顾到他，然后就不用一直在里面寸步不离这样。对啊，夫妻这样也是个情趣的概念啊。对啦，我们全部的客房都是有浴缸的，不管什么房型都有。好赞哦！而且我们的卫浴设备啊，跟沐浴备品，我们是用自己集团研发的沐浴乳跟洗发精，还有吸收乳。我们刚刚在咖啡厅走一走，就试用一下那个一些护手霜啊，对，精油成分都很高哎，都很天然，果然获得这全台湾最美饭店。很多得奖不止哎。我刚刚3个奖，从2020到21、22，我全部都拿奖哎。对啊，好浮夸哎。谢谢大家的支持我们，对。用心。等一下我试看看多弹。有哎。那我也要学你。哎呦！太夸张了吧！哇，好弹真的很舒服啦，对啊。好吧，休息一下吧。 Let's dance the night away. Show me what I wanna see. Show me where you wanna be. Show me how the groove can be. Let's dance the night away. Show me what I wanna see. Show me where you wanna be. Show me how the groove can be. Let's dance the night away. Show me what I wanna see. Show me where you wanna be. Show me how the groove can be. Let's dance the night away. Oh yeah. 感觉好奇怪哦。对，我在家里通常是自己会煮饭的，但是我不知道怎么一边讲一边弄。对，今天我们家2位大人都不在，所以今天就是我们年轻人当自强。相信我们2个也可以做出很厉害的料理的，加油！加油！我今天要做2道，那第一个是意式的开胃小点，然后是沙沙酱放在面包上面。Oh my god！ 我们今天就是来自布袋，我们的渔港最新鲜的。是，就是因为有布袋，然后意大利人也很喜欢海鲜，所以在这个沙沙面包上面，我想放这个很厉害的胭脂虾，而且是生食等级的。OK， 好，所以我们先做那个沙沙酱的料。沙沙酱它超简单的，它主要的原料就是番茄、洋葱、大蒜，再调一点点调味料这样子。那我们就来切个蒜，切个洋葱。没事，一切都很好。所以沙沙酱你平常都在加油煮？会，因为它太好去拌了，就是你沾什么几乎都好吃。哎，亲爱的，我已经分好了。哦，你放了哦，我就是我只要这个的量，所以那个比例要稍微抓一下下。沙沙酱的确是很好搭配，像有些洋芋片啊什么的都会放。对啊，但今天我们就是要用布袋的这边的海产做一点点的变化。好嘞。 Too hot to handle. Too hot. You know what I'm talking about. You know what I'm talking about. I know. I'm too hot to handle. 你帮我炒这个。好，没问题。好，法国面包。帮你碳烤一下。同时，我们的腌制虾正在冰镇中，让它醒一醒。其实，在欧洲啊，他们不太去烤法国面包的。哦，你说不再回烤的？原因是他们是一出炉，他们会抓，就是波隆街黑，就是面包店，他们一烤出炉就会去买，然后就直接做菜。那时候是最香的，然后我会再加一些香料。小花园都有一些可以吃的。 You know what I'm talking about. You know what I'm talking about. I'm too hot to handle. Too hot. You know what I'm talking about. You know what I'm talking about. 好啦，我们的爱美大厨，我们的第2道，我们要开始我们的主食。 Yes， 重头戏了。对我非常引以为傲，雷老爸的白酒海鲜意大利面。哇，上席你们雷家的秋楼菜了。非常的清爽好吃，也非常的新鲜。然后这次在布袋，我们的东西超多的。我们的赤嘴，还有我们的大蛤蟆，以及我们的这个竹蛤，很少见的。因为一般我们都只有用套 Q 跟蛤蟆而已，但这次我们还有多加了一些。对。OK， 那我先来做它的基底。好。我在里面放了
还蛮大量的橄榄油，稍微小火去爆香我们的蒜、辣椒跟黑胡椒。这一道我的调味会非常非常的少，因为我们主要的鲜度都来自我们的海鲜跟那个面，来自我们布袋渔港的香蛤。其实今天去那个渔港，我发现渔获量真的非常之丰富，好多而且好便宜。哎，我们全部的蛤蜊才100块，超扯，特别扯。买很多。香料我让它静置了一下子，吸饱了油，现在下洋葱。我这里鱿鱼也大概快好了。同时你在炭烤这个时候，我们水好像滚了，来烫一下我们的竹蛤。今天 Max 特别有讲，它大概下去1分钟之后就可以拿上来。一个步骤，你的面也好了，好，你的汤汁也好了，可以放进来，那就进去喽。好，然后它这个的一个小 table 就是它要很多的水一起进来，对，这样湿湿的进来，湿湿的，它这样比较会依附它的酱汁，很湿湿的进来。没问题。哇，你看整个布袋的我们的恰嘴，还有我们的那个蛤蟆的精华，对，全部都在这里。现在汤我们就是要让它熟，就一边拌，然后因为我们刚刚放是5分熟的面，然后继续让面在这边熟，然后吸饱这个汤。我觉得很不可思议耶，因为虽然我们在这个小乡镇，但是你看。我们在这个空中酒吧很豪华哎，对，没想到在这种都市中还有这种小秘境。对呀，加上我这个 coffee martini， 这个葡萄柚泡泡。对，然后它里面是药酒，哎呦，加一点通灵水，很顺口。我是有点 whisky 加咖啡的感觉，美酒加咖啡，大人的味道。你找到，我们全部 handle 了一切。对，太厉害了，太厉害了。怂 K。可以来开始享用。好，先吃这个开胃菜。今天有大概感受一下 Max 平常煮饭的辛苦。真的耶，有一点点手忙脚乱，而且平时在家里做菜还算是轻松，但在这边你要一边解说，然后一边做，然后又有步骤，又有小帮手。那我这个小帮手今天还 OK， 超棒，还行。我觉得今天的主厨也很棒。感恩。好啦，试试喽。哦。我怎么了？太夸张了。好好吃哦！我觉得今天很幸福哎。发自内心的。这个也太脆甜了吧！而且你的沙沙酱跟这个胭脂虾搭配，怎么会这么香？我吓到，而且你是第一次这样子弄，对不对？面包加沙沙，这个我知道，是我会做的。但是胭脂虾真的就是我在餐厅吃，然后我看他们旁边放早撒或类似番茄的，我就觉得哦，这组合应该可以。胭脂虾甜，然后加上沙沙酱的甜，其实2种甜的程度是不太一样。因为你沙沙酱的调味也做得刚刚好，不会抢过我们胭脂虾的甜。开胃了。好，开胃完就可以吃主餐了。有完全达到开胃的效果。好，主餐。白酒蛤蜊意大利面，这个面我喜欢让它就是稍微偏硬的，因为意式的意大利面比较这样，它应该是吸饱这边所有精华跟汤汁。然后我们的恰嘴跟我们的蛤蟆的汤汁都在里面。对，整个嘉义的这个海鲜都在这里。哇，也要试。哦，这个真的很少吃到，要不是我们今天有来那个渔港，很少看到这个东西。欢欢哥。太 juicy 了吧，这个超级 juicy 耶，它比蛤蜊还要脆好几倍，很鲜很脆，很像放大版的蛤蜊，因为我们蛤蜊可能就小小吃，可以咬一咬就没了，可是它是那种口感可以延续，但它肉很多很饱满，是全世界最幸福的男人。它是不是有这些全部的味道在里面？恰脆啊，蛤蜊啊，它承载了各种海鲜的鲜精华，松腿，长腿。太棒了！以后来嘉义就是要这样吃。可以，海派的。
明天听说有一位这个邀请了一位特别嘉宾，他在嘉义也算非常厉害，懂的东西也很多。你说整个嘉义最了解这块土地的人，他其实算 top 前几了，连阿杰看到他都可能要立正的那一种。真的假的？有这号人物？好啊好啊，先吃饱喝足，休息一下。好哦，享受一下这片美景。原来看帅哥。来，请坐，请坐，两位。花姐早安，来，请坐，请坐。别走，这个真的是就是那个传说中的奇鹅阿寿，就是这个概念，对不对？什么是企鹅阿寿？就是以前有一首台湾的民谣，对，唱给大家听。巴郎的阿姑那是企鹅阿寿。对对对，我们现在就是来体验这个风情。虽然我刚刚说要带你们吃丰盛的早餐呢，但是根据我的惯例，要吃什么，我们就要先自己煎鹅啊。等一下，人家不是都是养殖鹅啊？为什么你会说用在种？现在我们是要吃鹅之前，那我们要先帮鹅做一个家，所以我们要先钻孔。钻孔之后，等一下我们把它用绳子串起来，拿到海边去，让它棵苗附着在壳壳上。其实啊，所谓的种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需要有一串可以让它附着的东西，对，所以就是用它原本的壳壳，我们再进行利用，然后我们用绳子把它绑住，绑一串，它的棵苗就会在这个上面，然后无数的就会再变成像葡萄这样变成一大串，对不对？花姐，按你我刚要丢了哈，就像这样一个壳壳，它可以附着2到30颗。40-50颗以上都会有，对，可是我们不希望它太多，太多不一定会好，因为越多的话会造成养分不足，会长沙，会抢。坐而言不如起而行，来交给你。好多新鲜的科哦！下一个环节，我相信你们2个一定不太会剥科。你又会剥了？因为我会开生蚝。因为我们今天是以那种观光客的概念，对，因为听说这边好像平常都有开放给一般民众。对，我们都有体验疗程。而且这里体验，你有没有觉得我们在这里特别的舒适，很凉爽？对，进来是很新鲜，就是真的咸水的味道。在悠哉的环境里面，好好的给我剥。怎么用呢？来，好，拿颗这样，刀是这样，这边也是这样，食指固定，它的备注都会在这边左方，备注的地方，左下方，对，所以我们要离它的备注比较近的边缘，这样定点，这样左右轻轻的就吃进去了，吃进去了，不要马上就直接把它往上撬开，这样壳壳就会破掉。哇！好像成功了！你这个超厚实的。对，而且目前还没有破掉。我就切备注，就切备注的地方这样可以。花姐，它如果长到那么肥美要多久啊？我这个是2年。2年哦，老客这个。肥美的话，不是看时间长短，也要看季节。哇，这个真的好嫩，超嫩。成功了，成功了耶！就是不错，对吧？会地最哇，晶莹剔透的。所以我说，像花姐他们这样子的专业啊，是从不同的壳壳形状，就很像健身小组，所以你就可以了解它的养殖过程啊，然后养多久。我知道，它这样其实算是一种柯南的啦。对啊，对不对？而且它是柯女，柯男柯女，好不好？等一下，你们赶快帮我把那一碗倒过去。就姐刚才特别跟我说，对，我们这个里面有放冰块，所以要保持它的新鲜度。要，真的要，这鲜度一定要对。就像我们吹冷气一样。对。
带壳的呢，我们就直接这样子炭火烤；没有壳的呢，姐姐已经帮我们跟手工面线煮在一起了。没有体验过这样的早餐吧？对啊，超丰盛的，在地才有，好不好？好棒的 brunch 哦！来，没有给他磕，有啊，它刻在里面，有刻在里面，我已经刻在他心里面了。我们先吃面线好了，那我就先帮你们烤。好啊，先吃一下面线。谢谢花姐。谢谢花姐。姐姐，你说这个面线是手工面线，对不对？对，是手工面线。所以它原本就有一些一定的咸度了。原本手工面线就有咸度，然后加上我们的壳也有咸度，所以几乎是不需要放盐，还会怕太咸。对。没有添加什么调味料，是一个葱花跟葱酥哈。好吃哎，它那个壳啊，整个是脆的，然后面线是这样滑滑，然后微微弹性这样咻一下，然后就滑过你的喉咙，然后壳的那个鲜味啊，你在咬的时候又从你的那个舌尖这样子爆开，很舒服哎。整个汤头都很清甜呢，很新鲜呢。来我们这边的小朋友说不吃壳，我们都要求他吃一颗，结果之后呢，他就会就爱上。对啊，真的假的？有的已经10几年不敢吃了，从此上瘾了啦。那我来吃吃看，因为我就是那个不敢吃壳的小朋友。我吃给你看。所有的调味在他面前都是多余，就这样就好了，什么都不要沾。啊，我嗑到胃骨啊，胃骨很脆耶。对，就是这种感觉。哎，咬全部吃起来，整个都起来了，很棒。很好，跟你想象中的不一样。就很有口感哎。那个味道就是浓郁的蛤蜊，好像真的不害怕的耶。我坦白说，其实经过这样子微微的火烤之外啊，我觉得它不管在风味、深度，还有它的整个的鲜美程度上，绝对不会输给生蚝，因为略微的加热让它活性化之后更好吃。虽然传统，但是保证限定。I'm gonna know you, I'm gonna show you. My body's got some powers of persuasion. I'm gonna know you, I'm gonna show you. 这里这是哪里？很棒吧？很棒啊！这里就是我们知名景点了，对不对？对啊，这样一下车，马上那个脑中的电影画面场景出现了。是哪一个？这是我们国片之光消失的情人节约会的地方。这约会的地方在这里。对，沿途的风景非常漂亮，然后2个小两口来这边约会，度过一个非常棒的情人节。那我们一起走走看。好啊。好，谢谢，再见，我走，再见，很棒，再见，这样导演可以吗？可以，这样子好，可以，要牵手吗？要牵手吗？哦，不行，牵，这样子我们就演不出那个感觉。我演，来，我演。I'm gonna show you. My body's got some powers of persuasion. My body's got. 哇，就是这里，剧中约会的地方，然后他们还互背，记得吗？啊，对，就是这一段。他背着女主角，他这样子，哇，很浪漫，然后开着公车这样子，然后呢，就把它丢在沙地里面，有浪漫感吗？有吗？那个海豚比较浪漫一点。对了，海豚比较浪漫。可是我跟你说，很多人来到布袋这边啊，就是吃完了科啊或玩完之后，一定要来这里走，因为这里有点限定。涨潮的时候，这里就盖掉了，就不见了。对，我们刚刚走过那条路是真的会被消失了，所以要算好涨退潮时。只要一退潮，这边就整个风光明媚。Got some powers of persuasion. My body's got some powers of persuasion. Got some powers of persuasion. 哇，传说中的超级完美经典，就是这个。来，不要客气啦，艾美，白白美美的就是对啊，超白的，很干净哦。完美景点它一定要有一些条件，譬如说，第一就是你可以看到大山大海，然后采光好，通风佳，然后并且你在拍照的时候没有闲杂人等去阻碍，这里满足了我刚刚说的一切的条件，完全都有了。它的那个冲水键在哪里啊？它基本上是不太能使用的啦。对，如果你硬要使用，我们也不是说不行，只是有点尴尬啦。这好奇怪哦。你如果要使用，我也是有带这个啦，其实不要跟我们客气。但是你是会有点不知如何所措。对，一般人都怎么办啊？我觉得我们就来挑战，虽然它是马桶，但是我们要用我们的质感、我们的 quality，把它拍得出来。就像天王在马桶上面有没有？我们华仔都还是可以拍出那种帅气感。到底是华仔的，你示范一下。那个我来。好，我试试看这样子有没有拍出那个。So I'm gonna
觉得这边很漂亮？对呀，对，我们刚才车子上沿路过来，其实远远看就很像那种现实版的童话故事。觉得有哎，光下来这边就很像那个魔界小矮人会住的地方，也很像我爸妈他们去日本，他们去合掌村那种。对对对，真的只差在没有下雪，有下雪就一模一样。其实里面很好玩，就是有很多州族的族人在里面，然后将他们的家族啊布置得非常好看。今天有邀请一位姐姐，想要请她来帮我们介绍一下，所以我们可以进去看看就对了。可以，我们来游园一下。好。哎，山姆姐姐，早安，早安，这就是我们可爱的这个童话故事村的村民，非常欢迎你们到这边，看到没有？对啊，这个是哇，莱吉村德尔雅纳社区。我以为你们会对这个石头会比较感兴趣，而不是它的字。我蛮感兴趣的，到底是什么都感兴趣。这个石头哪里来的啊？这个真假的？可是这座山，我跟你讲哦，这座山才比较重要的是这一座山。这是我们的州主圣山。原来它是一个山脉的样子哦。对对，这个里面啊有很多我们的图腾，有没有看到？有。这个图腾啊，在我们的社区里面很多，你都会一直看到。姐姐，那我想问一下，为什么要叫德恩雅纳？其实德恩雅纳就是从那一块地跑到另外一个土地而已，它是亚纳是那一处那一块，德亚纳是我们的主语，德恩是得到恩处的一块地方，其实很棒，因为当初也是很多教会来帮忙，我们不停的宣誓，希望上帝把这个这么漂亮、这么棒的一个土地留给我们，是这样子。我们就看看好了，我也要德恩，留着奶与蜜的地，好，德恩。带你们找一个神秘嘉宾。对了，我昨天跟艾美讲的，就是我们那个阿姐不在嘛，对，所以有一个可能会来顶替她的位置。所以一定要跟我们的队长就是要旗鼓相当的。所以那个神秘嘉宾到底在哪呢？凤姐，来，我带你们过来哦，在这里。老朋友，哇！你们是走错路吗？没有，我刚先逛了一下，所以我们今天的第5小福是他。第4小福也是他。对呀，县长一定会是这边最了解这边的人。那个最会料理的 Max 有没有来？有，是我 Max， 你看这燕妈妈的作品。指点一下吧。是我要请教他，这看起来好好吃都可以吃了。等一下就给你吃好不好？好，应该这样子讲，要担任我们队长，因为我们的队长都会带我们吃好料啊，然后也带我们玩好玩的，所以应该我可以问你一下，这边到底哪里好玩好吃吧？来这里到底要逛什么？这边是一个新的聚落，以前没有。这个地方有一个网络上的名称叫做台版的合掌村。哦，有啊，就这些房子啊。但也有人讲说，这个地方更像欧洲的小镇。我觉得有一点，因为他们的森林也是长得很像对欧式建筑。对，然后房子都这样子尖尖的。艾美来自哪一个国家？法国。法国，欧洲嘛，小镇有吗？这个森林很有那个感觉，回家的感觉。可是法国没有这种烤肉。法国什么东西最有名？法国美女最有名。美女啊，有会讲哇！你看，它这里也很多接驳车，交通什么的也都很方便。对，没有错。这样说要带我们去逛街吃饭的啦，好不好？好，走。好了，我们这边还会种桃子哦，是哦，都是我们自己吃的，所以我们都没有在喷药的哦。所以我可以直接吃。可以啊，碎的感觉。哇哟，加一颗看看，等一下可以买乐透。可以啊，对啊，是用转的。来，对，这个，先放，这颗，有了，我摘到一颗了。对啊，哇，超甜的，要吃啊！他们也是啊，要传承给下一代。是，真的是好棒哦，留着奶。好，来走了。对。恩典，有没有看到刚刚烤的？有，肉外酥内软的，给
简单的调味，可是很入味。嘉义很多美食，好不好？那这个是什么啊？这个是小米沙拉。沙拉。好吃。很清爽很开胃耶。对啊。我真的有口福呢，因为跟你们来，我才吃到这么好吃的东西。里面有一个炭烤的味道，是小米吗？还是什么？有一个很香的味道。蒜酥。蒜酥哦。对，出来了。蒜酥对，有一个对，出美食来了。专家呢。蒜酥提味，所以让我们的那个小米的层次变得很高。哇，这个好可爱哦！让我拿了一个我更好奇的。因为我们这边其实我们南部这边全部都是做农的嘛，很多人像我们周主也是很喜欢种南瓜嘛，我们就是用南瓜做的馒头、面包。我以为你把它烤的金黄色，原来是南瓜。完全是南瓜的，很像菠萝面包哎。先帮我闻一下它的香气，它真的有浓郁的那个南瓜的香气，很明显，用南瓜的，很明显，很扎实。外面这个南瓜也是自己手做的，擀面皮这样子。对，我们自己做的啊。觉得怎么样？哇，感觉很扎实，很扎实。然后咀嚼的那个过程里面，南瓜的甜味跟香味不停的放出来。我很久没有吃到这种充满南瓜泥口味的面包啊，好吃哎，又养生，他们好厉害。我们现在来到的这个是我们阿里山最新的秘境，真的是很消暑。对，我们是一进来，你看我们的羽绒衣都穿上了。对。现在不是夏天吗？现在夏天很凉爽，阿里山的冷气啊，24小时，全年无休，这个都开17、8度的啦，感受得到。然后呢，我们看到这个水山疗愈步道，它前后施工的工期达到3年之久。3年哦。它位在一个游客最少的一个景点，再加上呢，这一段步道是手做的步道，手做，对，完全人工，就是一点一滴慢慢的把它兴建起来的。所以这段疗愈步道呢，一走进去就瞬间就会开始融入了。站在这里就已经疗愈、很放松，我的心灵已经得到了那种沉淀了吧？但老师，我刚刚看你讲话就一直拿着那个平板，不是说要疗愈吗？你现在好好滑，就要放下你的那个这边哈，对啊，阿里山有一个叫深游阿里山的 APP， 里面针对这个疗愈步道呢，你只要去感应一个蓝牙推播的一个装置，所以呢，里面其实它要你去疗愈嘛，所以呢，走进去没多久，你会发现网络讯号没了，所以呢，它不是用网络来做推播，它是用蓝牙，蛮聪明的。哎，老师，那你确定好已经下载好 APP 了？有，而且我还进去测试过了。测试过。对，那我们就放心，开启疗愈之旅啊！对，走，现在就赶快疗愈去，慢慢走。来喽，上课喽！这边有 APP 哦，我去感应了那个推播装置，上面写了一个和，就是闭上眼睛。好，那这边就是我们疗愈步道的第一站，叫水山教室，都把各位的座位都安排好了，森林小教室，有那边写水山教室。所以呢，我们只要找到你喜欢的位置，好，然后呢，静下心来，闭起眼睛，合上双眼，那你就可以听到很多自然界的声音。其实这样子稍微闭上眼睛之后，就会觉得这个世界都停止、安静，有那种归零的感觉。对，所以疗愈嘛，疗愈就很容易让人家放松，好舒服啊！这个不能坐太久，真的坐太久你就不想继续下去。我就不想走了，我们会离线哦。那我们要往下一站了，第2个点。这一站太舒服了，好舒服哦。Open up your eyes. Take it all in. Tell me, is this dreaming? 哇，
就有种豁然开朗的感觉。你看，开始视野越来越宽阔了。对啊，我们这样看过去，没有觉得，森林下面怎么好像有一些比较平坦的地形？有，而且有一些好像还有阶梯的样子。对，好像一梯个田森林中的小梯田嘛。好像有哎。对，可这不是种茶的呀。因为这个地方太高了。以前呢，在阿里山里面真正种在森林下面底层的农作物，就是外销日本，鼎鼎有名的。对，瓦萨比啦，对，来看一下，我们把它对过去。以前我们这些地上的草就是长这个样子，山葵长这样，山葵这个就是山葵田，一片一片的，圆圆的。对，然後呢，这个就是山葵精，山葵的山葵的茎，山葵的花。哦，瓦萨比味道都出来了。它是整颗这样子直接拔起来，下面的主根就是山葵本对，瓦萨比山葵本人的。所以它以前日本都是吃我们的山葵。对，因为阿里山的山葵是种在土里，湿气又很重。所以它的那个品质特有，摸起来的那个粘性很强。但是当然，它现在的话就是因为国家保护区嘛，所以我们就是没有办法再种。现在真的是外面有适合它生长环境的，物以稀为贵啊。超级大的，我们阿里山的 No.1， 第一名就它了吧？第一名哦，最大哇，最大的一颗在这里的。老师，不止去看它颜色也怎么会比较白一点的感觉啊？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千年块木。因为刚刚其实有些雾气啦，然后它刚才是藏在雾里面，你要必须走近一点，它就会从雾气上凸显出来。对，我们不是有一句成语“拨云见日”吗？拨云见木，哦对，见树。都可以，见到了。对，老师，那它是红块吗？对，我们游乐区的这些千年的巨木都是千年的块木。这跟旁边的一比，虽然是玩笑话，但你就明白什么叫见树不见林。看到这一根，只有你后面的什么都被它挡住了，就变芦笋比菜头的概念。对，其实我们看到这一棵是当时日治时期砍掉很多的原始块木嘛，那这个是没有被砍掉，后面这些细细小小的，就是砍掉之后再种的，它也可以称为第二代。这一棵叫水杉巨木嘛，所以那个年代一来一往的落差，就是我们所看到的。那它为什么会叫水杉巨木呢？水杉这2个字，是因为它旁边在下面有一条以前阿里山通到玉山塔哪家的林场线的支线铁路，这一条铁路就通过下面的水杉巨木嘛，这一段前面就是水杉线，那这一棵巨木呢，就用水杉线的名字来命名。有没有看到？看起来很大，但是呢，中间的树干的纹理是不是看起来有一些还是不太一样？像有接缝的感觉。对，有接缝哈，好像合并起来嘛。对，它是一个合并木。那我们这个很多长在一起变一棵吗？我们这个解说资料上面有写，它总共是几棵呢？10棵，10棵，好烂的这个。它是10棵哦，但是呢，我们希望说让来观赏的游客，你可以用更多元、更正面的角度。这也是我们走这个疗愈步道，走到这边来，你可以来看一下这一棵千年的水杉巨木，它在这边经历过了人生里面多少次的轮回。所以我觉得我们这一趟啊，如果真的要避暑，选嘉义应该是可以列入前2名，一定要去思考一下的。难怪我们刚刚翁哥一直大力推荐。然后还有很多步道可以走，然后老师又拍很多漂亮的东西，海边的东西又好吃，山上的东西也好吃。对，我们这一次虽然都是疗愈之旅，都轻轻松松的，但是我们真的海跟山，我们都跑完了耶。对啊，这一趟真的还是蛮丰富的，很赞，好丰富，真的刚好符合我们的节目，真的是上山下海，而且就是你看嘉义就是有这么多的地形，包罗万象。对我来讲，吃到好吃的东西，然后跟大家一起出来玩，我觉得这趟行程就很成功。上山下海过1夜，嘉义避暑行大成功！哇！恋爱感！你到底有没有在？你不是都在健身吗？